Welcome to Zeno and Asia Podcast， 我是 Zeno 之诺，我是说话卡卡的 Asia。这里是不聊英文聊美国的无聊生活，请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来看看美国发生的大小事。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好。感谢各位听众朋友来到我们这个频道齁，然后应该有在 follow 我们的朋友就知道说，其实我们上个礼拜就没有更新了。对，对不对？为什么呢？对，因为就是很忙嘛，然后也很感谢，对，就是有朋友就是有跟我们那个联系嘛，真的很刚心咩，小兰啊，他就问我们说，你频道没有更新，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这样子？对啊，他就担心了一下这样子啊，的确就是上个礼拜应该是说这两个礼拜啦，因为我们就是每一次节目都是先预录嘛，对，那等于是说，其实我们有整整1个多礼拜没有，将近2个礼拜了，对，2个礼拜。然后因为就是我们帮别人拍影片嘛，对，然后还要剪辑，然后还要拍照片这样子，就是圣诞节的那种影片这样子，对，所以就比较忙一点。是啊，对对对，然后因为很久没有做这样子的工作了，对，然后也发现说现在的科技真的是日新月异啦，对。所以当 YouTuber 比较辛苦。对，不，这也是为什么当初我没有选择说拍影片嘛。一方面是就是觉得就是不会想要露脸，对，因为长得不好看。然后2方面是这个觉得弄影片真的要花很久的时间了对啊，真的。然后等于说像以前我在台湾的时候，我制作影片都是用那个威力导演嘛，然后因为都是有那个 Zeno 阿爸都是我的 sponsor 就对了，反正就是设备就是用他的，对，然后那个软体他买这样，电脑他买，然后我来用这样子，然后现在来到这就是都是要自立自强了嘛，对，一切靠自己。对，然后不，当然也不是说一切靠自己啊，就是说那个就没有就是家人在身边，那这个东西你都要自己想办法这样子嘛，对啊，然后就是用相机去里头的摄影功能去拍摄嘛，这样子，然后也是采用那个多机位来拍摄这样子，然后剪辑的话，当然就难度就稍微比较增加了一些困难度这样子。不过还好，现在的电脑跟那个设备都真的蛮强的，所以要制作起来就不是什么太困难啦。对，然后我就制作的时候就遇到很多困难这样子，然后就一一想办法排除嘛。然后我有跟我阿爸先说，我说就是我不会更新啊，不用担心这样子。对，然后我就说，我这个电脑啊怎样啊，然后硬碟啊什么，因为那个 Final Cut Pro 很吃资源嘛，然后就说那个硬碟不够啊什么的，然后我阿爸就说，那我抖内给你好了，他还写抖内哦。对啊，现在大家都知道抖内是什么。对，我要把他说，那我抖内你一台摄影机跟那个硬碟好了，然后就说不用，要做完了，不要。我觉得很有趣啊，就是那个，就是我阿爸也就用这2个字这样，也跟年轻人一样用抖内2个字这样子。对啊，对。那现在的也是就是耶诞节的气氛耶诞节越来越接近了嘛，然后那个过节的气氛也越来越浓，但是不比以往啦，因为一样就是新冠疫情的关系嘛，所以导致说就是大家都要 social distancing 嘛，所以然后大家就是尽量避免就是群聚嘛，所以很多活动也都是譬如说改为线上嘛。对。然后像购物人潮还蛮多的，购物人潮还是很多。对啊，上星期天我们不是去买个东西嘛？对。然后想说，就星期天，因为星期天常常很多美国人就不太会出门啊。对。那上星期天我们出去，还发现那停车场都满的。对啊，因为现在等于说他入场会有个人数限制嘛，所以就是等于是说把那个队伍就拉得更长了嘛，然后大家的时间就更久了。对。所以像我们本来想说要买什么东西的，因为等于说圣诞节人家会送我们礼物嘛，对，那我们也要就是礼貌也要还人，我不知道啦，我觉得我还是就是我们的台湾文化嘛，让给你上类你马上给人回嘛，对不对？然后
如果你又是在同一个机构，譬如说同一个地方，然后大家转送，你还得注意嘛。你没办法把人家的礼然后转送，人家就说哦，你把这个转送给我。是啊，所以就要想办法去弄变不一样的东西出来，这样子嘛。对啊。然后我们是去好事多，就是买那个巧克力礼盒嘛。对对对对。然后这边好事多有可以自助结账，不知道台湾有没有？不知道最近台湾好像那个台中开了一间新的好事多，是可以加油的嘛。然后我们这附近的好事多几乎都是可以加油的，除了那种比较早期小一点的没有加油站之外，大部分都会有加油站嘛。对。然后现在的这个好事多等于说都有那个自助结账嘛。所以你如果买少少的，你就自己这样逼一下就过去了，这样子就很快。对，也很方便啊。对，等于说他需要的人力也相对的比较少一点。对。在美国圣诞节的话是还蛮购物气氛非常非常的浓厚，倒是不是说大家要买东西给自己，是因为他们的文化就是要送东西给对方嘛。对。所以我就是圣诞节的时候，感觉很多，尤其是妈妈啦，感觉很多妈妈都挺辛苦的。对，因为她要列好清单，说要送谁。对。然后每个人名字的旁边，你还得写上说该送什么样子的礼物。对。然后还要定一下自己的那叫什么 budget， 就是预算。对。所以你去买东西，他都会说5块钱以下的、10块钱以下、15块以下的，他就会把你列出来。就譬如说，依照你的亲疏关系，还是说依照你的预算，然后你打算送多少东西给人家嘛？美国人送礼就是一般都不太，我觉得台湾人送礼的礼都还蛮大的。美国人送礼的话，一般来看，大部分我们看到目前为止都不会超过台币1000块啦。那如果是那种更小的礼的话，就像你刚刚讲的，大概美金5块钱左右的东西而已。对。所以就是我们第一次送人家东西的时候也搞不清楚。对啊。我们就送一个礼比较，对于美国人而言就是比较大一点，50块这样子。对，然后现在想一想，哇，对方应该觉得说你送太多了。对。他们就会不好。对，因为之前在台湾，譬如说，可是台湾50块，1500，真的有些人会觉得，那这个礼有点小对，而且那时候刚来，然后就觉得说，那以美国人的那个收入来讲，50块好像也不是很多。对啊，对不对？而且你看我们那种，比如说1500-1000多块的这种概念，已经是10年前的台湾了。现在搞不好大家送东西送得更大还是怎么样？我上次看一个新闻说，有2个人去就是参加人家的婚礼，然后包菜3600，然后就大家就觉得很太少了。对啊，因为一个人的餐就可能就差不多这样子。对。其实那个也得要看看说是去什么样子的餐厅。对。就是包礼真的也不能失礼数啦。对，就是我们的文化啦。对啊，如果觉得我不晓得，我觉得很难呐。因为你又很想去参加，那有时候荷包又不是那么的就够。然后有时候就是比如说那个月可能就大家很喜欢，就觉得那个时间或者是那个点特别好。对啊，因为我们就是看日子了嘛，看一届就是那几天年啊。对不对？对，我个人觉得在台湾的话，就是送礼包红包压力大的地方，是因为数目大，金钱大。对。那在美国的话，压力大是你要是那种心思的巧思，叫心思巧思，我不晓得，就是要很用心啦，叫巧思啦。对，要很用心，说你要知道说对方很喜欢什么，所以不在乎说那个礼有多贵，就是那个东西正好是他想要的。对，或者是你觉得适合他嘛？对啊。就像我刚刚不是在看说，我们等一下来看看那个小精灵，那叫小精灵吗？对，小精灵啊，就是小精灵的电影。那比如说，那认识我人觉得说，哇，那他很喜欢这东西。对。那如果我在旁边看到一个，比如说小精灵的吊饰，那几块钱，那他买来送给我，我就会很开心嘛，因为就觉得说他跟你很熟，他很知道你的喜好这样。对，因为像我们有个朋友是喜欢那个星际大战的东西嘛。然后大家都是送他星际大战的东西，就是各式各样星际大战的产品这样子。对啊，我刚才看有人说那个小精灵根本就是优达有毛版的。有点像啊。
可是大家可能很多人应该不知道我在讲的小精灵是什么。我不知道那个小精灵、就是，我看应该有一点年纪的才会知道啊。对啊，因为我看的时候我年纪也很小，对，很小很小。它那个就是那个小精灵会有毛毛的嘛，对。然后它如果碰水的话，它是不是长出更多来？对，会长出很多坏的。然后还有几只是好的，然后有很多坏蛋的，那坏蛋长得还蛮可怕的。对，然后就捣蛋这样子。对啊，对，我觉得长得有点像那个什么菲比耶，有一种玩具，绒毛玩具菲比。哦，也有人这样讲啊。对啊，他说根本就是这3种，就是优达，然后小精灵，还有刚刚讲的菲比。菲比，对，然后每年就是譬如说感恩节或圣诞节，然后大家送礼，就是譬如说小孩子有心目中最想要的礼物嘛。对啊，像刚才那个菲比就是其中一个。对啊，然后早些年就有那个什么 Tico Elmo 嘛，就是那个芝麻街里头有一个 Elmo 嘛。就一个红色的玩偶，然后我会讲哈哈哈哈，就是每次这样。我也不知道现在小孩喜欢什么。对，然后现在可能就是要那个吧，电子产品吧。我是说小一点的小孩啊，小一点小孩好像喜欢那个什么狗狗救难队，还叫什么？叫什么 Paw 什么 Patrol 还是什么 Paw Patrol？ 我不晓得，狗狗救难队吧，我不晓得中文翻成什么就在台湾也蛮流行的。对啊，然后之前是什么 Dora 嘛，对，现在好像还好了，没有听任何小朋友在提起过它。对，现在都是那个什么，就是那个狗狗那个嘛。对啊，对，或者是迪士尼啦，可是今年迪士尼好像没什么特别的。对，所以 Elsa 持续了好几年。还有那个 Olaf 嘛，雪宝嘛，对啊，雪宝，尤其像现在下雪嘛，对啊，这个。说到下雪我们就是这个上周三嘛上周三就是我们播出的时候是周一嘛，那上周三的时候我们这边下了一场暴风雪，就下的时间没有到很长，就大概是半天的时间嘛。我们费城这里啦，对，下了半天嘛。因为在那个纽约州的北部还蛮严重的。对，我们这里也蛮严重的就是中部或者是那我们这边原本预计的那个降雪量还蛮大的，可是他说因为风速的关系，就一直往北吹，所以我们就有得到雪，但是就还没有就是造成太大，没有造成太大的灾害。对，就隔天也就停，那个就是有的机构就停班停课这样子，因为出去会。因为台湾我们是不降雪的国家嘛，虽然合欢山有时候会下一点雪，但我们一般人的生活不太会遇到雪。那下雪的话，当然当天下雪，像我们那一天刚好下雪的时候要回家，那就有点危险了。对，因为路上会滑。对。那再来的话，隔天停班停课，最主要是因为温度很低，那雪融了之后会变成就是结冰在地上啊。对。那你铲雪车也来不及去把那个卡掉，不知道什么铲掉，所以就是会造成所谓的黑冰嘛。对，就 black ice。对，然后你就可能会滑。它 black ice 是因为它，譬如说你柏油路上就是雪融了之后，然后它变成水嘛，但是因为这个温度还是很低，所以它很快又变成了冰。就是稍微融一下，然后可能到了晚上太阳下山了之后，气温又降得更低嘛，所以它等于说在柏油路上就形成了一层薄薄的冰嘛。对啊，所以他们就叫它黑冰啦，就 black ice。然后就是你开车或者是你走路，因为你看不到嘛，所以你就很容易打滑。对啊，所以就很危险这样子。对，真的。对，所以隔天他们就会说，那这样子就停班或停课，而且很多地方可能因为雪一直这样突然，在很短时间内很大量降下来，它可能就会导致有些地方断电嘛。因为譬如说那个雪很重啊，然后把树给压垮了，然后树就去压到那个电线嘛，所以就很多地方就会停电啊。对，所以这个是如果你是初来乍到的话，看到雪是很开心，但是真的下很大雪的时候，就尽量不要开车出去，不要开出去啦。那如果要玩雪的话，要记得至少要有一双雪靴。对，
我们刚来的时候真的是没概念哦，没概念啊，就穿了一双运动鞋，然后就出去了。对啊，然后走着走着就觉得脚好像要截肢了，你知道吗？对啊，我那个运动来的时候就傻傻的，然后我们就想说那就雪而已嘛，我就想说那就像顶多就湿掉这样子而已、啊。对对对。然后就踩着踩着，回来鞋子就坏掉了。对，鞋子就坏，就刮坏了。因为雪其实就很小的那个结晶嘛。对。嘿，然后就这样，你每一步就这样磨啊，一直磨，它就很容易就坏掉嘛。然后而且就是你如果雪很厚，你踏在雪上面其实不会滑的。可是你那个雪一旦被大家踩过、被压实了之后，就比较像冰了，然后你就很容易打滑。然后你走路的话，像我记得那时候就是有中国朋友嘛，然后他是北方来的，然后他就在后面一直看着我们，然后他就说：“你是南方来的，对不对？”我说：“你怎么知道？”他说：“我看你走路就是走在雪上，还这样两只脚这样子往前跨，那很容易滑倒的。”然后我说：“那要怎么走？”他说：“你要像企鹅一样，要这样子，就是左右。”对啊，就是左右要踏稳啊，对，踏稳，然后这样往前进，然后不能像平常在走路，好像这样 glide， 就是不能好像这样，怎么讲，就是这样脚下去，然后往后滑这样，对上来，你就是要这样踏着咚咚，对，好像就是很像就是很蛮憨的身躯在走路的那种感觉，这样子，这样才会稳嘛。然后你刚刚说雪降下来很厚的时候不会滑倒，但我们有一年雪下得很厚，那是3更半夜我们俩还跑出去，对，可是我们走不到200公尺我们就回来了，因为那一次就是雪很厚，然后不知道为什么有的地方的那个雪还是滑的，我这样200公尺我就滑了好几跤，然后之后我们就走回来了，因为那个雪有时候是它比较下来的时候它打嘛，比较湿嘛，那比较湿的时候你一到地上你一踏它马上就变成冰了嘛，那你像如果雪是比较那种 fluffy， 就是比较干松的那一种就不会滑，不过那样摔起来倒是不痛啦。如果雪很多的话，因为那一次雪真的很厚啦，只是你会觉得很辛苦，怎么走都走不到目的地啊。对对，你就觉得明明距离很短，它走起来很辛苦，走不过去啊。就你每一步，你想象一下，就是说那个雪如果积得很厚的时候，你就是你的脚就是陷进去雪里头，然后你每一步要再把它拔起来。对啊，然后就是这样走嘛。对。然后你的靴子如果不够高，保暖度不够的话，你一下子那个脚啊，就是水了，就会很冰哦。对，对，所以如果要玩雪的话，也是就是都要那个雪具要穿好本呐。对，就不要想说就是台湾说，我穿一个什么就可以去玩雪，不要抖，因为就是每个地方的气候不一样，所以我们的那个用具也都不一样嘛。对不对？然后你譬如说你裤子，他们就有专门的雪裤嘛，对不对？就比较像说你要去滑雪要穿的装备这样。然后不要突然想到，不要相信那个有一些啦，那专卖雪衣的店的店员，有一些啦，我不是说所有的，他跟你说你买这一件就够了，降雪很冷的时候肯定不够，对，所以就是还是就是但是那一件也是必要的，因为你比如说你防泼水或干嘛也是很适合的，对，但是就是要洋葱式穿着啦，对，然后手套，像我们台湾来的常常忘记戴手套，对，没有这个习惯嘛，对，手真的会很冻哦，对，所以要注意啦吼。然后台湾带来的帽子也不太能用，台湾的帽子那种毛帽都好看用的，有没有？对，那个毛帽那个洞那么大，那个风一灌，你就整个头都很冰，你知道吗？对啊，对不对？就是我们从台湾带来，然后戴的那个帽子，然后都是就是针织的嘛，然后那风一吹，觉得很凉。真的，他觉得说，人家也戴毛帽，我也戴毛帽啊，为什么人家感觉很保暖，那我怎么那么冷啊？对啊，就觉得我那个缝隙有点大。对，就当然有戴是比没戴好啦，但是就是还是会很冷，所以就是要注意这样子啦。然后那个，譬如说，真的就是，譬如说，你那个裤子就要穿的是对的嘛。对啊，所以如果有人要去玩雪的话，就是比如说有的人不是流行去日本玩雪嘛，对，或者是韩国的话，就是装备要齐全，齐全，对。
因为到当地去买也可以啊，当地卖都会比较便宜啦。对，可是就是去的时候，至少就是，要是我的建议的话，从台湾到是不需要买雪衣啦，因为很贵。对，台湾的成衣商要打我。但我的意思是说，你可以多穿几件，就洋葱，就是你觉得很暖很暖，然后到当地去买个，但是这也有点难哈。如果跟团。对你他不会带你去买也对啊，对，就自由行的话啦，对。不过出国在外真的是事先要先准备好啦，对，不然也是有点危险。对，你要先计划好，比如说，你打算要到哪打第一站？像我们的朋友来，或者是家人来，我们就说你那个来，你就带你不要的衣服来，然后你来这里买，因为这里衣服很便宜嘛，对，像什么哥伦比亚什么。那个衣服还是什么 feel 那个这里都很便宜的。可是那是因为他们有认识的人在这里啊。哦，对了，我们可以带他们去买。可是就算不认识，你自己去一般的店家买，它还是很便宜。自助型的人可以啦。对啊，但我是说那个跟团的没办法。跟团没办法，不过跟团通常导游不会带你去啊。可是跟团通常也不会和你赶掉，你都是坐游览车嘛，所以。导游通常也会告诉你说你要那种洋葱式穿着嘛，因为我们这里到处都会有暖气嘛。那你如果说像台湾的穿法是个卫生衣你进到室内会很热卫生衣啊，然后一个等啊，就是长袖有没有？然后又外套，你到了室内你会觉得你没办法呼吸啊，喘不过气来啊。所以就是来这里就是要洋葱式穿法嘛。对啊，像我在这里我都没有几乎没有长袖的衣服。我们2个啦。对，还是大多数的美国人还是都会有长袖啦。对对对。但我们2个就习惯都是短袖，一年四季都是短袖，然后只是衣服一件一件搭上去这样而已。对，譬如说一个薄外套，然后再一个厚外套这样子。那如果到了室内比较冷的地方，那你我还是穿着我的薄外套嘛，就相当于长袖的意思嘛，这样子啊，对。然后我刚才是要补充一下，就是说下雪天开车出去是真的很危险，那你真的要很小心。像我们那天开回来的时候我跟前面的车距是抓超级远的，对，因为它那个结冰，大家车子把雪压过之后，不是说变成冰吗？然后你刹车就会不好刹，然后刹不住啊，因为一般的车子都有那个 ABS 嘛，就是防锁死的系统这样。可是你踩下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它整个咬死的时候，即便很慢的时候，你咬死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车子还是一直在继续往前滑，会停不住嘛，因为你等于4个轮子你整个都锁死的时候，它就一直在往前滑这样子。所以这时候你一般像我第一次开的时候我也是真的这是吓一跳啦，因为觉得怎么办？我刹不住了，我可能要撞到前面的车子。这时候你就要记得说，你赶快，你就是要刹车要放，然后踩放踩放这样子。对，当然你轮胎好一点，当然是可能就会就是这种情况会减少一点。可是譬如说那个雪真的很厚的时候，或冰很多的时候，你就算是什么雪胎，其实都是一样，都是会滑的啦。所以你就是要刹车要那个点放就对了。这是给大家一个小 paper 啊，对，就不要急，然后转弯的时候一定要慢，就是你不用管别人后面会扒你还是什么。下雪天的时候，大家都知道说会滑会危险啊，对，所以大家都会耐心会比较多一点。像我们星期三就是开车本来是30分钟，一般是30分钟的路程，我们开了70分钟嘛，就是因为大家车速很慢，然后又加上会滑，所以大家都很小心，对，小心是对的，对，你就是慢就对了。然后转弯一定要很慢，要确认，就是说你不要那种急，就是说像在台湾那种帅的这样，保证就跟你讲，你就东京甩尾了。你如果开很快，然后保证你就转好几圈了，对，你就甩尾，真的会甩尾了。对，那你还会可能会去撞到别人嘛？而且开的时候还要留位置给别人转弯啊。对，就是别人在转的时候，因为这时候转的幅度会比较大嘛，你要留意让他转，不然他过来会撞到你。对，就是你那个对向车道啦，对，对，这都要注意的啦。因为像
像这一场大雪啊，滨州有那个80号公路嘛，就有60几台车连环车祸啊。其实大家就想说怎么会这么多？因为譬如说那个会滑嘛，你就刹不住，就像我刚才讲那样，所以你就会一直这样连续这样撞上去。对啊，对，几乎每年都会发生1-2起这样连环车祸，就是下大雪之后。那滨州已经其实也有好几年没有下这么大的雪了。就陆续都有下，可是都是薄薄的，而且没有说积雪积得很厉害。对。然后这一次是算是比较大的雪，算是比较大，对，但没有很大。对啦，跟之前比还有更大的嘛。对啊，就是有那种就半个人高的那种雪嘛。就是把车覆盖住的那一种。对。对你讲那个车覆盖住，我就看到一则新闻，就是在纽约的时候，纽约有一个地方，纽约州对，然后叫什么 Owego 是不是？那个在纽约州的北部，就是降雪40英寸 ，OK， 大概是102公分呐。对，102公分，就是你如果小孩子还小，就整个小孩就不见了。就是到腰这样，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覆盖到整个车子这样。对。然后那个地方叫 Owego 嘛，好像是这样念。然后就是有一个人，他就是车子停在路边，然后刚好铲雪车开过去的时候，因为铲雪车是这样，铲雪车铲雪它不是说把雪给载走，铲雪车只是把雪给铲开来。然后开出一条路来，因为他不可能把雪载走嘛，那你要载去哪里？不可能嘛，而且这样子是很耗时的，而且很耗费金钱的，而且就没意义啦。因为它之后会融掉啊。对，然后融掉就变水嘛。那所以说，基本上他们铲雪就是把雪给铲到道路的两边，就堆到两边去。对，然后那位苦主呢，他叫 Kevin Creason。他就很倒霉，他刚好铲雪车铲过去的时候，雪就是把他的整个车子给盖住了，然后他就那个动力就失灵了，整个车子就没有那个 power 了，然后他就这样被困了10个小时。可是我看了这么多新闻，我还是不明白，就是他到底是怎么样留在那个地方？什么意思？就是一开始他到底是在开车，还是他在停在路边？好像是停在路边啊，停在路边嘛。那他为什么会之后掉到沟子里面去？有掉到沟子里面？对啊，我也不晓得他说他就是，所以我的意思说，他车子应该是本来是动的，他并不是卡死的。对，所以他之后是滑到那个旁边的沟渠，这样掉下去，就是卡在那里啦。所以之后他也就是一开始就像你讲，他已经就是车子没办法开了嘛，然后之后又卡在那里，所以才会造成他受困在那边10个钟头嘛。对。然后就像你讲那个铲雪车，因为雪很大，因为40英寸嘛，哈，对，40英寸的话很多，所以他根本就是铲雪车会一直来铲雪啊。连我们在这里才一点点而已，大概1-2个钟头就有人来，对，再铲一次，所以它就是变成雪越堆越高，越堆越高，对，越就对啊，因为你每2个钟头，因为你不能等到它积得很高，你才去铲它嘛，因为你就铲不动了，所以你一定要是它还薄薄的时候，你就要来铲它。那我是在想说，他第一时间没出来，应该是说他也没料到会那么严重啦。因为我想第一个时间不可能一开始他门就打不开，对，不可能。因为就是他才刚被你，就像他刚被弄到那个没有那么大的重量覆盖在你的车上啊。那他应该想到那在里面等一下求救嘛，因为他就想把车也弄出来啊。对，就求救当下又铲雪车又一直来来堆嘛。然后之后因为他打电话去求救，人家也没有办法知道他详细的位置。对。之后是一个搜救人员，就是大概想说他大概在什么地方，然后下车去这样子，对，去摸啊。对，因为他看到那个雪，因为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图片，就是说如果你是雪盖在车子上面，那车子很像一个面包，对，然后它那个雪很多，那他就发现说那个雪堆那一块的样子长得不一样，
就他一开始他以为是那个信箱啊，他是想要去找信箱啊。对他想说找信箱的话，至少说这到底是什么地方这样子。，OK，他因为他下去搜寻嘛，他也不知道那是哪个点，然后他知道说他应该就是在那个地方那个范围内，但他不知道是哪里。对，但其实这样也蛮幸运的，他手一往下伸的时候，他就摸到车窗，对，车窗，对，然后他说哦，那就是有人，但他不知道一定是他，然后就开始有那边的住户出来帮忙铲这样子，对，受困10个钟头对啊，所以他出来都失温了，然后也冻伤了。对，我在想要说，我们看那个电视嘛，像那个什么那个 Will Smith 演的《全民公敌》有没有？就是你手机只要一用，然后马上政府就可以定位你，然后就可以抓到你，有没有？然后我就想说，这种高科技，就怎么你打电话打那个就911了，这里是打911啦，哈，911，台湾是打119嘛，哈，然后这里刚好是颠倒，然后911，那你打了，然后告诉他你大概在哪，然后他定位还定不到你，有没有？题外话，你有没有觉得全世界的求救电话应该要统一啊？统一哦，我自己觉得啦，因为比如说现在大家都会旅行到各地去嘛，那如果是一个统一的号码的话，大家也遇到危难的时候就可以打，对啊，比如说每个人在台湾哪知道那是？对啊，讲911根本那美国人来把台湾人来美国，就算看过很多电视节目，但当下也有时候真的会想不出来是911耶，对不对？对。我讲到911，我就想到我们刚来也是跟其他留学生然后聊天，然后我们说这里如果有事情要打911，然后我们就被笑，他说什么是911，应该是119，然后大家就看着他，然后就讲说你是在搞笑吗？你是真的不知道还是你在搞笑？他说不就打119吗？怎么会是911？然后我们就说，我们刚才在讲警察经过，你看他车门上是不是说有问题，请打911？然后他看一看，他就很不好意思，就是说原来。那我们知道他不是搞笑之后，我们就觉得好笑。对，后来我们发现他不在搞笑，我们大家就觉得很好笑。对啊，这是所以。要不要统一我也不知道啊，但是如果你要到某一个新的地方去旅行的话，或者居住的话，你就是要先了解一下当地的那些一些基本的这个讯息啦。那好在是说现在就是网络很发达，所以你查一下也大概都知道了。对啊，还是说当你的手机到其他国家的时候，它的那个 emergency code 就是会自动改成那个国家的系统？我也不晓得应该是不会啦。对，你还是要，不然你打119看他会不会给你直接转911？可是手机有一个紧急拨打电话，对啊，我不知道要拨打什么呢？他就按下去就好了，不是吗？我不晓得，我不知道，因为没打过。我有打过911，但是我没有用过紧急的拨的那个号码。那说到这个。下雪的话，就是我们不是隔天那个很多地方都停班停课吗？对啊。那其实现在根本就是网络授课啊。对啊。但是还是停课嘛？是啊。为什么？因为它还是 snow day 啊。还是 snow day。对啊。就没有出门了啊。可是有很多老师他还是到学校去上课啊。他们还是得到校，然后他在自己的教室就是直播这样子。老师现在都直播主有没有？要是用那种收看的那种观看次数的话，就用 YouTube， 现在是不行啊。现在这边也不能用 Zoom 嘛，因为有一些治安的问题嘛，就是资讯安全问题，所以大部分的学校都是还是用那个 Google 的 Classroom 嘛。对，然后我就知道说，好，那就是他们不就 Snow Day 就停班嘛，停课啊。对啊。然后所以很多小朋友就跑出去玩雪哦。对啊，他们说当然要让小朋友有一个 Snow Day 啊。他说今年已经很悲惨了，难得让他们有点开心的事，就让他们出去玩吧。也是啦。对。在美国真的还蛮惨的。对。对啊，就新冠病情的关系嘛。对啊。对啊。我刚才看一下，就是说。截至就是星期六晚上7点45分，就是美东时间啦就是12月19号，然后到晚上7点45分，就是美国
得新冠病毒的人数已经来到了17631293人，然后他的死亡人数是316006人。上一次2个礼拜前我播的时候，好像还在1500万人嘛，2个礼拜就多了200万人了，200多万人啊。对啊，所以很严重啊，尤其是说那个感恩节过后吼，那有的人就是那时候群聚嘛，然后就又发病这样子嘛，而且感觉就是越来越多，周围越来越多人得了，就感觉好像一步一步在逼近我们那种感觉，对啊，很可怕。对啊，从大家会觉得说，那这又不会怎样，这离我很远，到开始很多人就开始有意识到说，这离自己越来越接近了。对，因为周边的朋友就有人得嘛。对，所以就是费城的市政府也都把很多东西给关闭了嘛。对啊，然后像那个健身房，但是大家就是很闷嘛，还是想要健身嘛。对啊，对不对？所以健身房的业者就想到出奇招。对，出奇招，他就把飞轮搬到室外。对啊，就是他们的那个店的外面那个停车场。对，然后或者是在外面上一些有氧的。对，而且还那个远距教学。对，就你不敢出门，或者是你不想待在那个室外，然后他就是用那个直播的方式嘛。对啊，所以我说2020年大家学了很多新技能。对，因为我们还有朋友是那个在教那种怎么吃的健康的那种课程嘛，然后他就说他现在也都是要转线上直播嘛，然后线上直播，所以他就有那个我们去拍影片的时候，他有来帮忙嘛，因为他就拿他的那个相机，然后怎么架设什么，他就知道嘛。而且我看他相机虽然是很简单的，是那种 Nikon 的，可是就现在我就刚才讲说科技日新月异，他那个相机就可以拿来做直播的，对，就自动追焦什么都很厉害，对啊，就等于说2020年大家也都培养出新技能了。是啊，对。然后刚刚我跟你讲说那个下雪天，那小孩子不都跑出去玩嘛，所以那个卖那个铲雪用具店他们说他们销售最好的是那个雪橇啊。对啊，应该不叫雪橇吧，叫什么？你说 sled 是这样？我不知道。滑雪板吗？就是小朋友可以坐在上面，然后就可以这样往下滑这样子啊。对。我觉得有点像比较平一点的笨斗吗？还是笨鸡？对，塑胶的，其实基本上就你一块板子，你能够往下滑就好了。对，这拿纸板也可以啦。对啦，对，就是只要一个够大就好了。一个平面，然后你可以坐在上面，然后底下平平的，你就可以溜了嘛。对。就像我小时候从我们家的2楼溜到1楼的意思是一样的。这给的。对呀，从小就给嘞。这个如果听众有那个年纪比较轻的啊，不要学这样是不 OK 的。嘿，阿姨是有练过的。对，然后这边小朋友，因为这边就是地势都是这样起起伏伏嘛，所以就只要有一点斜坡就可以溜了，而且等于说这几年没有说雪一下子积那么多嘛，它都是有下一下下，然后可能融了，然后又再下，然后他们也说像现在就是说短时间降雪量那么大，然后可以积比较多的雪，然后小孩就可以跑出去玩嘛。所以其实在宾州来说，就是宾州人看到雪是很嗨的，大家不要想到说这里的人看到雪好像没什么感觉，其实不会，因为宾州虽然会下雪，但是不像说北方下的这么频繁，所以他们看到下雪也是会很兴奋的。会啊，然后大家会讨论，很期待，说哎呀下雪嘞，对啊，要下几寸呢？然后就会很期待啊，然后又很期待又怕受伤害，对，就很怕说隔天结果下个雪是小小的，对，或者是说下了然后很冷，然后还要上班。通常也不会啦。不会吗？对，只是怕那个断电呐。对啦，就是怕断电，然后你断电，或者是你有的供电是用电，供暖气是用电的，那你可能就没暖气嘛，就会比较麻烦。那没暖气，你那水管就会结冰啊，对啊，就很容易等结冰之后它就会爆水管嘛，就怕这样子啦。是啊，对，所以下雪有好玩的地方，但是也有很不方便的地方。
对啊，或者是说隔天如果大家没有把雪铲干净的时候，那个就很像 logo 膜这样，就是地上好像那种湿热冰，到处都是湿热冰这样子啦。还有车顶上的雪是要铲干净的，对对对，不然它会一片这样往后滑，就是行驶的时候，后面的车会有危险。对，会有危险。这个是法令有规定的啊，你如果没有，就不要说没有关系啊，我的车子有雪没有，我觉得很酷这样，不行啊，那警察可以罚你钱的。对，因为我们就是有看到，譬如说有的那种房车嘛，哈 ，SUV 它比较高嘛，它铲不到，然后那它那个车顶的那个面积又很大，那雪又一大片，然后你开高速公路时速100多公里的时候，突然雪就往后飞，那你后面的车子可能就会被雪砸到，不是说砸到他车子会怎样，是他顿时他就看不到他的视线就没有嘛，没有。一开始不会怎么样，是它比如说那个雪还是比较新的时候，它不是像你刚刚讲的比较松软的嘛，松松的这样子。但是有的是在那边停放一阵子了，就是又变成冰了，哇，那也是很可怕嘞。那整个飞下来，好像刀片一样，一大片这样子。对啊，大家我知道听众朋友应该会有点难想象，因为雪其实不是，就是雪降下的形态有很多种。对。有一种是像那种绵绵冰，这样一片一片、一颗一小颗一小颗的，然后就是像你看那种电影很浪漫的电影那种感觉。对，就是没有雪，大家就可能用面粉还是用什么保丽龙在那边撒那种感觉，那种是比较 OK 的。那你风一吹，它就整个飘起来，那也就比较不会怎样。但很多时候它是很湿的嘛，有时候就很湿，就很大一片。像我们这次降很大片，有没有？它下来的湿度够，所以它每一小片跟每一小片结在一起，所以降下来的时候，那个眼睛看过去是跟那个洋芋片一样大片，好大片，对，很大一片，就觉得开玩笑吗？这雪片也太大了。对啊，然后有时候下来又是下线嘛，对，这次线下的多，对，就是一个那雨字边就是。雨字头，然后下面是一个松散的伞，然后那个字念线嘛，它就是下小冰粒，所以它下来的时候你就听到唰唰唰唰，就是我们就是这边那一天下了大概4个钟头的雪嘛，就是洋芋片雪，给它乱取名字，然后之后就是下那线，然后有一点大颗，对，然后觉得在家里觉得好吵，就很像那个小猪这样子。对，就是你想象就是水滴变成冰啦，然后就一直打在窗户啊，打在屋顶啊，打到车上是不会啦，因为车上都是被雪盖的，所以打到车上是不会有问题。可是你看那个记者去采访的时候，他就觉得很 annoying。对啊，因为他就一直打到他的那个头啊，然后打他的脸啊，然后因为就是那个速度也很快，然后风又很大，还有说他恨不得赶快回到车上，对，而且他觉得很痛啊，他还是打到耳朵里面去。对，而且播报的时候会有那种稀稀疏疏的声音。对啊，他还用麦克风让大家听说那是什么声音，对，你也不常见呐。对，就是觉得很讨厌，但是又很稀奇。很稀奇，对。其实就因为我们每次强调说，因为美国很大，所以我们讲这里的时候，就是只代表我们这一块嘛，吼。对，我没有办法代表整个美国。就算在整个宾州，也每个地方不一样，都不一样。宾州有台湾3倍大。对啊，很大很大。对啊，这是算是我们这个节目的另外一个宗旨之一啦，就是我们强调多元性嘛，吼。就是然后你就是想事情的时候就是尽量说有不同的看法啦。是我这样讲好了，就是说我们有一年的冬天，我们就去南方，我们去佛罗里达，然后我印象很深刻是，因为佛罗里达从宾州开下去要开10几个钟头，然后我们只要往南18个，就看你开到哪嘛。如果你开到最南端，可能就是要20个钟头嘛，对，然后我们就是每开1个钟头，就一直往南开。还是每开2个钟头，然后温度就上升1度。我们就是差不多的时间去的，对，12月20左右这样。对，然后我们开到佛罗里达的时候，然后我们的衣服是一件一件脱。就我们出发的时候，这边都还是冰天雪地，然后我们是穿的大外套，然后一直往南开，我们的衣服就开始换。然后到了南方，我们就真的就是
就剩一件比较单薄的衣服这样。对，然后我们车上都是放满了那个就是很重的衣物嘛，然后当地人看到我们就是说棉被啊，对对对，然后他说你们是从北方来的吗？他说你们是从哪来的？然后我们一开始就说我们从台湾来的，然后另外一个说我是从阿拉伯来的，啊，对，我们跟阿拉伯同学去旅行这样子啊，然后想说到底是对，因为他都问说 Where are you from 这样，然后我们就说台湾，对，我们说我们台湾来的，那个 Saudi Arabia， 他说不是，我是问你们是从哪个地方开过来的，对，哦，然后我就说我们从宾州开过来，他说你们那边在下雪吗？我看新闻你们那边在下雪，我说对啊，然后他就跟我说，那一个美国人白人嘛，一个妹妹啊，妹妹还弟弟我忘记了，好像是一个弟弟呀。你看人的记忆都是不一样的。我记得是一个肤色比较深一点的美国的妹妹，我记得是个弟弟啦，反正就有这么一件事。对，然后他就跟我说，我长到那么大，我没有看过雪，是妹妹啦。他就说我没看过雪这样子，我说对，知道说其实美国大到这样，就是说也是有人没看过雪的嘛，因为佛罗里达基本上你就看不到雪嘛。我们也有教授说他到现在他有50几岁了吧，快60几岁了。他说他没有离开过这个地方，没有离开过这个地方。对，他说他可能对旅游这件事情很没有兴趣。他说他从来没有离开过这个地方，这个区域就对了。对，所以他的小孩念大学，他小孩也就选择在旁边读书。然后我跟他说：“你不会想要去哪个地方看看吗？”他说：“不会，因为我很爱这个地方。”所以就是有时候觉得，什么人养大了小孩就会，也就是那个样子啊，他就很习惯这样很安稳的生活啊。对对对。对啊，这也是蛮特别的啊。就是你虽然说你说不是说美国人都看过雪，也不见得。对啊。对不对？也不是美国人都看过，没有，这大家可能比较好想象。美国人也不是每个人都有看过海的。因为美国很大嘛。对，住在中间的就没看过海。对啊。虽然他们的湖就跟海一样啊。所以你看，我们有那个教友，他的家人是在蒙大拿吗？还是哪里？有一点忘记了。但是他不靠海的州。然后他们过来这边拜访他们的时候，然后他们带他们去看大西洋的时候，他们感动到哭第一次看到海，第一次看到海。那因为我们在台湾都是看到海啊。那我们是看到湖的时候很惊讶。对对对。就像你讲，那湖怎么大的像海一样？对啊，那5大湖区，譬如说你随便一个。什么伊利湖啊，然后我们还就是很不相信，就是一直去摸那个水有没有，然后还偷舔一下，对，说真的不是咸的呢，然后起来说身体不会黏黏的呢，因为没有盐分嘛，真的是淡水对啊，但是看起来真的就跟海一样啊，我还是会害怕，我在旁边就是那个浪打过来，还是觉得要被卷下去。对啊，我们记得说去那个5大湖区，然后其中一个湖，然后。是哪一个啊？你是密西根湖还是伊利湖？就应该是密西根湖啦。对啊，就那个湖大到你把整个台湾丢进去，就台湾也就被淹掉了，这样子，就比台湾还大嘛。对啊，就这么大。而且我们去密西根湖的时候，那一天天候就是晚上那一次就不是很好，所以看起来真的像海一样。对啊，就很恐怖呢。而且比如说还有那叫什么灯啊，灯塔。对，然后就觉得有点恐怖。对啊，然后里面都是走那个都是塞一个大船呐，对啊，对不对？都大的船嘛，然后那个浪这样，就是那个浪，因为那一天天候不好，那个浪这样打过来的时候，你就感觉就跟在海边一样啊，就这样哇，这样。很有临场感这样啊，大湖区还蛮漂亮的，对啊，还蛮推荐大家去的。突然想到，对，真的很漂亮，因为它每一个湖虽然它都有连在一起啦，可它每一个湖旁边特色不一样，因为纬度也略有不同嘛，对，然后旁边的国度也不一样啊，对啊，全世界最大的淡水区嘛，淡水湖区嘛，像安大略湖那边就还蛮可爱的，有一种小欧洲的感觉，然后伊利湖的话。看在哪一边吧。对，然后密西根湖也是有2边。密西根湖我们上次看对岸，因为我们是站在我们密西根湖，我们是有沿这样子一直开啦。然后当我们到底特律的时候，底特律旁边那个是密西根湖。到底特律的时候，对岸看过去就是加拿大。对。
然后加拿大那边看起来就像童话故事一样，对对对，非常的美好。然后我们这边看起来就废墟一底特律样，鬼城。对啊，对啊，因为它本来底特律是汽车工业的大城嘛，那还要防止说加拿大游过来有没有？我想说谁要游过来？应该是美国人要游过去。对啊，是谁要游过来？就是你在那边就觉得说没有人想游过来。对啊，对啊，就不晓得啦，不晓得。然后有人在那边钓鱼，对对对，他钓的鱼超大只的。但是你说有没有人游过来？也是有人偷渡，是从加拿大然后偷渡到美国，就可能他不是加拿大人呐，他先因为进加拿大比较简单嘛，然后他就从那边过来，对，这样子，对对对，也是有啦，对，我们怎么讲到这啊？那扯很远呢。还有今天是瞎聊嘛，就是准备瞎聊，对，然后对啦，然后最后就是还是要再提醒一下各位听众朋友，就是说这个，对，这个疫苗，宾州费城在上星期二就已经到了嘛，然后很多人一线的医护人员都开始施打了嘛，施打疫苗了嘛，对，然后陆陆续续的，就是譬如说养老院的那些就是年长者都会先优先被排到去注射疫苗嘛，然后再来第二线的，就是譬如说第二线，圣诞老公公也打啦，啊，对对对对对，你要年纪大嘛，第一个的，对。哦，你讲到这个也挺有趣的哈，对啊，那个先打，因为小朋友很担心圣诞老公公，就是因为新冠疫情的关系不能拜访他的家，对，他就没有办法给他礼物啊，对对对，所以他们就发问题说，那圣诞老公公今年会不会来他家啊？那圣诞老公公如果是这样子来到他家，会不会传染病啊？然后圣诞老公公什么时候要打疫苗啊？所以今天的新闻那个什么叫佛奇吗？对 ，Dr. Fauci， 对，他就说他就回答了小朋友这些疑问呐，他就说叫大家不要担心呐，他说他已经到 North Pole。去北极呀，去北极已经给圣诞老公公打好疫苗了。对对对对，所以圣诞老公公现在可以到大家的家去发送。对，他说他还讲煞有其事说，对，他有检查他这个 immune system， 就是他这个免疫系统，抵退系统非常的好，就已经 good to go， 这样已经准备好了，就可以去发送礼物了。是，然后我就看那个主播，尤其是那个女主播，对啊，就是那种都快要笑出来，就是忍不住，对，就是说你在讲什么笑话？就是这个 Dr. Fauci， 你也真的很能扯这样子啊，而且讲得很震惊，就讲了一副就是煞有其事。因为在美国，你真的不可以跟小朋友说没有圣诞老公公这件事情是不可以的。对对对，即便小朋友已经知道，但你还是大家维持着圣诞老公公是真的。对对对对对，因为这是件美好的事情，要收礼物嘛。对对，所以我们下一集就会跟大家就是介绍一下这里的那个圣诞节嘛，然后跟圣诞老公公有什么。圣诞老公公为什么这么重要？这一集最主要是在跟大家报平安的。对对对，就是我们很好，没事，只是很忙，只是很忙啦。对对，就是要剪片子嘛，对，真的 YouTuber 真的不简单，我这样讲真的不简单。所以不是看那什么那个什么闹着玩，不是闹着玩，那叫什么？那叫说 JAM 是什么？那个 JAM，那个玩很叫什么？蛇丸他们之前那个很爱玩，是不是？很爱演，很爱演，很爱演，很爱演嘛。对对，然后他们就说，我们看他们感觉就是这样打打闹闹，然后一点点，比如说10几分钟、20分钟而已。他说就是花一整天在剪片啊。对啊，还要想啊，怎么编嘛。对啊，对啊。所以当 YouTuber 不赚钱，真的也是很辛苦哎。对啊，这就是我们做这个也不赚钱啊，不过简单一点呐。对啊，对。到目前也就只有我们阿爸给我们抖内啊，对啊，然后听众朋友如果有那个愿意给我们那个支持一下的哈，就可以到我们连结啦哈，我们有那个利用 Anchor， 它有一个那个可以小额赞助啦哈，对，你可以赞助$1、$5、$10或$10，欢迎赞助我的内内钱，对，牛奶钱，对，好啦，谢谢大家，好，对。然后也谢谢大家，就是再次的收听啦。然后希望大家都过得很好，很平安。对对对，然后就是，谢谢大家的支持。对对对，然后还有什么要报告？没有呢。好，那我最喜欢讲没有呢。对啊，然后没有就讲很多，有没有？
对，那赶快结束就没有了。OK， 好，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节目哈，然后再次感谢各位朋友的收听，然后我是 Zino 之诺，我是说话卡卡的一家，这里是不聊英文聊美国的无聊生活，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拜拜。